后来，阁有这个居家检疫的民众伫外口拍走。云林的警方巡逻发现一个男子骑机车无戴安全帽啊，都甲早入来开罚单的时阵，发现讲伊是居家检疫的对象，毋若违反着规定来出门，阁无挂喙罨，明明阁一天就会当解除隔离，这无遵守规定的代价，都是罚款10万块。带一个口罩，还有我的密录器过来。原因离远远，因为系统显示讲，这个骑车无戴安全帽啊，阁无挂喙罨的查甫人是居家检疫的对象。代志发生伫10月初3中秋连假期间，这个姓罗的查甫人，当时因无戴安全帽啊，骑车互警方抓落来。透过身份的检查，发现讲伊中国转来台湾，10月初是进前，拢应该伫咧厝居家检疫。因讲伊却伫咧解除隔离进前一天偷偷啊出门，讲要买中昼顿。中秋连假啊，他平常都是由叫外送，他的便当都是叫外送。他中秋连假可能没有外送，所以他就是因为肚子比较饿，所以就骑机车自行出来买便当。警方随要求伊转去，并且通报相关单位。卫生局强调讲，就算敢若剩一天，这查甫人隔离也未满14天就出门，就是违反规定。所以讲，医院会加开一张上少10万块的罚单。口罩还有我的。